吃饱饭没事干，来到山里看一看，找蘑菇，找蘑菇。圣斗士会永远守护大地的爱与和平。来，让你看看什么叫做满地的惊喜，够不够？不够还有，这些还不够吗？还有，哇，还不够吗？还有，我靠，多不多？先捡这4朵，又走了狗屎运，关键是质量还好好。香啊，这乌虫菌实在是香啊！我是没想到还能长这么好。先放一堆，继续捡。好漂亮啊，大朵的，质量也是超好的。快出来捡蘑菇呀！满地都是，爽，美得很。天哪，怎么能长成如此之多？这里不夸张的说，一堆就一餐。对，哈哈，装起来。太过瘾了。好漂亮啊！这是什么菌子？牛屎菌，菌闹喜。嘿，嘿嘿，不错不错，全是乌虫菌。还好多小小的，好厚实一朵。看啊，天哪！旁边还有朵大的，看见蘑菇了吗？都是的，捡这2个，其他的不要。红闪闪，红干干，吃完汤板板。来搬。好了，还有小小的，够了，收工。